鸡的形状，好了。สีกล่องดำได้นะสีของพี่ใช่ไหมสีกล่องดำ10 คนมีที่นั่งไหมเดี๋ยวหนูดูว่าไหนครับพี่สีกาบ้านหมายเลข962มีไหมคะแคป它是有的，有担担，这是那个炸猪肉八丸，这是炸鸡扒和烧肉，这是白斩鸡哦，传统的，一样的吗？一个泰文，一个两个泰文啊。这个是有加多一个炸肉。没有，这个可以掺的，是说那掺的可以白斩鸡掺炸猪扒，掺的烧肉。哦，或者你要掺八丸掺什么都可以。然后这个是另外单点哦，还有呢紫菜汤。哇，好溜！我是想叫这个猪脚焖咸菜。喂，好像不错这样。啊，对。我们叫小的就可以。猪脚焖咸菜，叫这个，再叫一个这个白斩鸡哦。也是叫小的可以。然后叫一个八丸。然后叫2个白饭。叫再炸肉。可以哦，这样选。可以。然后喝什么水？来，这边吃的是打包，是的，是的啊，你这个是一碟一碟的，前面是菜，另外你要怎么样吃？对，我要菜，另外我要这个一个。这个没有，这个没有。卤猪脚。卤猪脚，啊，卤猪脚可以哦。我跟你说，你拿卤猪脚一碟，这个一碟要吗？啊，可以啊。挤一碟，挤100，这个100够了咯。2个饭哦。这个100，这个100，这个拿50啦。50，这个50。OK。这边吃啊？这边吃。OK， 请就好了。水还没有叫。ใส่รวมกันได้หมดเลย3 กล่อง
เล็กเอาไก่มา100ข้าว2นะตอนนี้คอมพิวเตอร์พัง โต๊ะไหนเจ๊ หน้า1ครับ ไก่ร้อนเท่าไหร่อันนี้โต๊ะ6ข้าวจานนึงอันนี้จานนึงครับพี่โต๊ะที่เจ๊บอก หน้า1มีหมูสับ50 บาท นี่นะ ขอไม่ใช่2เอามาให้เจ๊เลยไม่ต้องเดินมาเลย อันนี้อีกหมูอีก101นะ ร้านน้ำมันงามไก่ไหมร้านน้ำมันงามใช่ไหม โต๊ะ102 เท่าไหร่ 101哇，它的这个饭是鸡的形状啊。好了，哦，哇，这个这大盘正好了，这是卤猪肉，是不是还有一个对，还有一个炸肉。喝什么水？啊，要喝什么水？你要什么？哇，你看你要喝什么？菊花是煮的，自己煮的。我喝菊花。嗯，看你要冰啊。冰啊，你要菊花也是可以。还有一个炸肉啊，炸鸡肉啊。嗯，还有一个炸鸡肉。看它的饭是鸡的形状，这是它的卤猪。这是八丸。哦，这个是它的白斩鸡。早饭焖猪脚配这个辣椒，是吧？配这个辣椒，鸡饭这个辣椒，鸡饭是这个黑色的辣椒，这是它的调味料。Thank you。这是炸鸡扒，啊，水鸡哦，这是今天的午餐，活动鸡饭。可以找到完全是肉。秋哥猪脚饭就在对面。哇，就好像黄河颜色。他们这里的全部水。豆浆，辣椒，豆浆辣椒味的，好吃。不会咸啊，豆浆，一点点，可是好喝，豆浆辣椒。它是酸酸辣辣的。看，它的鸡饭是它鸡尾先，来看它的饭好不好吃。它饭很香。这是猪脚，猪脚有一个卤蛋。猪脚要有这个带皮的就好了。啊，还有香菇，
香菇、咸菜。咸菜配这个香菇，霸王，霸王，霸王很好吃，太猪脚这个，是大鸡排，大鸡排。豆瓣酱辣椒，滑鸡，白斩滑鸡，好吃。他们调味也很好吃，还有这个豆瓣酱辣椒，它不会说很热、很辣，又不会说很香、很咸，不会辣，不会说很辣，也不会说很咸，可是很香。咸辣咸辣这样子，然后加这里，就非常好了。再姜丝、咸饭。你看，吃到空空，吃完了。一片的流失。好吃啊，吃到空空。我以为饭吃不完了，吃到完，饱饱。这餐吃了有冬鸡饭370泰铢，吃了。好吃。I want order Thai milk tea. One. Thai milk tea. Original. One. Thai. 它是这个咖啡的，这咖啡 coffee 放牛奶。โกโก้ชาเขียวชาเย็นชาไทยค่ะ ว้าว个盖子no no need plastic okay thank you 35泰铢那个折扣9泰铢，剩下26泰铢。哦 ，7-Eleven 的泰式奶茶好喝，而且还有放牛奶一杯那去，好喝，有泰式奶茶。在这里吹冷气，喝杯奶茶。
ไม่ได้กินไหนหรอ